你还什么东西啊？啊不，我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美院的老师，我们现在缺人体模特，你愿意去吗？模特啊？我呀，人家那些模特都是夸夸夸我的样子，有没有让你去走秀？看你这身形还不错。 你都看出来了，哎呀，我跟你说，我们就是靠这个吃饭的。你说干什么活吧？不用你干活，你就坐那儿不动，让学生画就行。不动都能挣钱啊？你愿不愿意啊？愿意，愿意，那我当然愿意了。那走吧。啊，不动都能挣钱呀。 哎，别动啊！这手有点酸。忍着，微艺术健身嘛，对不对？哎，叫你别动，你突然动，就我们怎么画呀？老师，就是手有点发酸。忍一忍吧，忍忍就过去了。微艺术健身，叫你别动。哎呀，我脚也发酸。 一对帽，发出来就一对帽子，要不要？要不起身？滚起身！一对儿，哎，一对儿，要不要？炸炸！哎，炸呀！炸他妈！你拿一堆往里！哎呀，旁边少说话，臭排呀你！你傻子，你这不是咱们周大明星吗？周二，身材不错哟，老子给你一棒，哎。 什么意思啊？你们几个，我怎么听不明白呢？张板子，说啥你不知道是吧？啊，你就装嘛！我装什么装啊？周浩，别的我不敢说啊，整个建材市场我也不说，就说我们那个棒棒圈吧，谁不知道你周浩左边屁股的外侧有颗痣吧？对头，就是。哎，你们怎么知道啊？你们。 你们当中谁偷看我拉屎了？去，有必要偷看吗？那不是你自己拿出来给我们看的吗？删了啊！删了！删了！删了！哎，出版社出来！哎，你。 冷静，冷静，冷静！当初求老子的时候说的好好的呀，就是学生练习，复杂跟别人看呢。哎，你们的脸和你们屁股一样啊！你们说话大放屁呀！哎哎，你画的跟画的，你把老子画的那么像，你等等。我是校长。哦，校长，我等的就是你。您等，你来解决这个问题。你的事情我已经了解了，不过学生的优秀作品挂在学校的墙上，这很正常，确实跟展览扯不上边。我们也没有违背。 对你的承诺呀？什么？你脑子里没脑花啊？我管你展览不展览，现在的情况是，所有认识我的人都在嘲笑我，我的日子怎么过啊？让我在这圈里还怎么混？我的脸麻的都兜里放在兜里啊！你第一次做模特，有些不太习惯，有很多想法可以理解。其实你自己知道，你只要没做伤天害理的事，管别人说什么呢？痛苦是别人带来的。 欢乐才是自己长的，有可能别人嘴里的砒霜就是你碗里的鸡汤。啊，别别别别别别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！我不管你是鸡汤还是砒霜，你侵犯了我的肖像权，怎么办？肖像权？哼，你是第一次做模特，有些惯例你不知道，在国际国内的惯例，模特是没有肖像权的。啊？我没有肖像权？那我有脸吗？我有脸就有肖像啊！我有肖像就有肖像权呢？ 那你就拐着弯骂老子没脸呗？谁拐着弯骂人了？画家画画不拿给别人看，他画来干嘛呀？好了，你不要无理取闹了。再这样，我就报警了。哼！哎，好好吃，好好喝，好好吃，好好喝。好，杨总，杨总。哎，你看，浩哥，就你那嘴歪。哎呀，这是耍大牌呀，在这儿冒充明星啊！ 拿我当兄弟的话，不该说的就别说，不该笑的就别笑，不该问的就别问，不然
就是我周浩一辈子的仇人，不开玩笑。啊，好。哎，来，你去坐坐坐坐坐坐坐。哎呀，要吃点吃点喝点。啊，来来吃吃点喝点。哎，哎，来吧啊！不是开棒棒公司吗？怎么开始棒棒饭的了？哎呀，谁跟赚钱有仇啊？啊，各位各位，今天一来庆祝咱们这个棒棒饭开业大吉，二来老胡的儿子新宇考上事业单位正式工了，庆贺一下！来，大家尽情吃，尽情喝，今天我请客，别客气啊！老规矩啊，我这一份儿我自己掏钱，来5块钱。哎，你看看，又来了，你吃你的吧。哎，吃人家嘴软，拿人家手短，我这个人啊是从来不占人家的便宜。小馒头，小馒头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也没帮忙，他们也没帮忙，凭什么你又要掏钱？就是看我们赖着人家一口饭，占人家便宜呗。周浩，你是知道我的，我是从来不占人家的便宜。你不要以为你干了那点丑事儿，到我们这儿来撒气。什么丑事啊？说清楚什么丑事儿！你要打我？你要打我吗？你打！哎，别别别！打打打！哎呀，别打！你打！哎呀，你别打！哎，算了，我告诉你，打老人要蹲板房的。我不打你，我咬你！我把嘴给你咬掉了！来，免得你抽人这些馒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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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馒头。来来，坐坐坐。爸。姚哥，爸到处找你呢，你怎么跑这儿吃饭？还打架？没跟人家打架，我们在这闹着玩呢。你走，跟我回去吧。哎呀，回去干嘛？哎呀，那哦对，孙子，找你。爷爷，走，哎，我先走了啊。哎，好，哎，去。我这棒棒帮我看着。哎，喝！哎，来！看来在人世间啊，就这小馒头是个怪胎。儿子现在都那么有钱了，脑子还出来当棒棒？他不是神经病，他就是个贱皮子。嘿，周浩嘞，你至于这样骂人家吗？就你那点事儿，还不是因为你先挤兑人家？什么事儿？你说什么事儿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！我不惹事儿，我也不怕事儿。你说这是什么事儿？有多少事儿？那你冲我冒什么火？你不就是左边屁股有个痣，多大的事儿啊？全国人民都知道。你听我解释嘛！解释个屁！我就是脱光了衣服在那儿坐着当模特，哎，让人家画。哦，他只能看又不能摸的呀，他是搞艺术啊！哎，周浩啊，哎，你脱光了给人家看呐？哎啊，你不是为这事来的？你在电视上放的那个女人说是你老婆，她是你老婆，我是谁？哎呀，是我是小三啊！哎呀，是那个事儿啊，那个事儿，他不是。姚哥，放老孔，看你家的好事儿。姚哥，你小子欠老子一闷棍啊！哎呦。